秋节倒数，很多民众是提前开口，却发现这海鲜价格往上狂飙。根据官方的数据来看，花枝美金涨到超过126元，涨幅超过128%。有业者表示，随着中秋节越来越近，价格恐怕是难以下降。对此，政院召开了稳定物价小组会议，希望能够提高供应量来稳定物价。中秋节倒数不到一个礼拜，很多民众想提前开烤，却发现海鲜价格狂飙，担心荷包大失血。可能再接近中秋一点，可能会价钱就比较高了。好像也没办法。对对对对。烤海鲜跟多花钱，让民众心里天人交战。如果以9月1号和23号最新更新的官方数据来看，花枝美金涨到超过126元，涨幅更超过128%。另外，除了石目鱼肚和牡蛎等，白虾美金也要价超过124元。还有业者透露，随着中秋节越来越接近，文蛤还可能飙到美金200元。行政院则召开稳定物价小组会议，预估能在中秋节前提高供应量来稳定物价。以水产品而言，预估能增加16.1%，但成效如何，各界等着看，希望都能大声喊出这句话：中秋节快乐！记者黄志杰、曹生台北采访报道。